果高兴你就学小狗叫，汪汪！如果高兴你就学小鸟叫，叽叽！大家一起唱呀，大家一起跳呀，如果高兴我就学猫叫，喵喵！如果有宠物一起玩，就会好开心哦。我想要养宠物了。养宠物很好啊，为什么要不开心呢？一定是小蜜你不乖，所以小蜜的妈妈不让小蜜养宠物哦。我才没有不乖嘞，小蜜最乖了啦。不过小蜜想要养什么宠物呢？我想养狗狗，不过猫咪好像也不错哎。哎呦，不要啦！我觉得小鸟比较棒，小鸟会飞，会飞得高高的。刚刚你们讲的那些宠物，狗狗、狗诶，猫咪、猫诶，鸟、雕诶，它们都很好，很可爱哦。可是当它们便便尿尿的时候，你会清理吗？还要清理哦，这么麻烦啊！这样我不想养宠物了啦，我还是买一只玩具狗狗就好了。这是什么动物？雕诶，鸟。雕诶，鸟。这只会唱歌的是什么动物呢？鸟诶，这只会唱歌的动物是鸟。这是什么动物？狗诶，狗。狗诶，狗。这只会汪汪叫的是什么动物呢？狗诶，这只会汪汪叫的动物是狗。那这是什么动物呢？喵诶，猫。喵诶，猫。这只会喵喵叫的是什么动物呢？这只会喵喵叫的动物是猫。喵诶，小蜜好棒哦！狗诶，喵诶，雕诶，3种动物的客家话，小朋友会说了吗？哈克乌拉拉，我们下次再见喽！张磊亮。